好，陈其重跟前他之前的哦，宜兰县长也之前农委会主委林聪贤双双请辞了啊。那他一面哽咽落泪，一方面说我不委屈，那不委屈干嘛落泪呢？啊，你讲讲看为什么要哭？要请大家继续支持农业部，大家本来就支持农业部，谁不支持农业部啊？那我就工作到今天，换成明天就走了啦。哦，追根究底，我自己要负责啊。说是按剧本演出，到底什么剧本啊？是本来就要辞呢，还是怎样就让他辞呢？那郑文灿肯定他说他应该有好的评价才对。如果有好的评价，干嘛要他辞？啊，你们都很奇怪嘛。啊，政治解读扭曲都不必要啊。那陈其重、林聪贤请辞，侯友宜说要给人民清楚交代才重要。你交代清楚到底怎么回事啊？时代力量说呢，甩锅烂账，全民面对当逃兵跑了啊。那另外呢，这个民进党是肯定他很努力，朝野一个放下恶斗，理性讨论啊。另外呢，这个大家像以前农委会、现在农业部，他们的宣传的预算蛮多的，整个政府有21.6亿，农业部就占了1.69亿，是第一哈。我们看一下陈其重下台这个新闻。我从来不会觉得在这里有任何的委屈，我都认为这个不会比我为台湾伟大的农渔民做事还重要。农业部长陈其重出席最后一场农经奖前，终于肯先跟大家说话。除了感谢农渔民要再次替自己伸冤，不委屈，因为做事开要紧。陈其重一点都不重要，他的去留更不重要。不要台风来，价格高，就要骂农业部，那个是因为产量减少。陈部长今年8月看着农委会升格成部会，从主委升官部长，但任期仅仅51天。农委会时期从副主委开始任职，2018年代理主委转正再到部长，长达7年多的时间。猪农之子对于美猪最有感，骂我什么你知道吗？我是客观把起地大汉的呢，我是客观把起地去读博士位呢，在立法院讲我出卖台湾的养猪的农民。那我想所有的任何的政治人物在做任何决定的时候，是不是可以先从专业的部分去了解。在农经奖上，陈其重讲着讲着男人泪再度掉下来，因为做的一切就是为了农渔民。细数他的农业大事迹，2019年支持禁用农药巴拉瓜，2020年成功让台湾从口蹄疫区除名，但同年的莱猪风波却惹出争议。为了进口，称莱克多巴胺是猪的保健品，才会引来立院挞伐。2021年又因为决定让154只走私猫安乐死被炮轰，接着就是一连串大陆对台农渔产品的禁令，虽然积极处理，但仍旧有不同声浪。而部长的下一步已经有打算。我来自中兴大学，所以今天结束以后，我明天就回到学校。各位可能忘了我是学者了吧？执行长，我是学者啊。我要上课的话，我要前半年就把课排好吧，甚至前一年嘛。我不晓得回去中兴大学学生怎么接受这样子的一个额外老师回来，还额外帮你开课，好吧？这个学校系统我不予置评，但是我对于陈其重这个部分我很有意见啊。刚刚侯友宜也特别提到，我也同意，就是说他错估了这个所谓的蛋的产量。但是呢，根据农委会自己所公布的，他们有一个平台去公布的，在我们最缺蛋的3月的时候呢，我们应该是说每一天我们需要的蛋的需要，苏慧刚刚讲200万颗，在我们最缺蛋的时候呢，大概只能产160万颗，所以中间的落差，说实在的，供需之间只有6.71%。只有6.71%哦，那这样的部分里面当中呢，你可以在3月的部分做一些处理。那你这个处理当中呢，可是你自己又有一个蛋价审议委员会，那个时候你又因为担心哄抬市价，那这个蛋价由你自己来决定，所以你又很害怕哄抬，你把一个所谓的养鸡的饲料等等一些因素加起来，你又控制了它的这个价钱，所以让很多的蛋农他根本没有办法经营下去，他很多时候他就干脆退出这个市场，所以这是造成这个空虚的状况之下，你当然可以进口。我们大家跟你讲过，没有人对于进口蛋有任何的疑问，但是你说你的方向正确，我也认为正确，但是你说执行的问题，从头到尾就是你执行的问题。就像赖清德告诉我们，在2030双语政策，我们要双语教育，目标没有问题，是执行的问题，从头到尾都是执行，好不好？那你怎么样去来执行？我们先只问一件事情，超思那时候是3月进口，
巴西蛋，但是巴西蛋在二月的时候就进口了，那个时候到底是不是所谓的畜产会来进口，这个要查一下。如果那时候进口的话，它的价钱比超市还要便宜的话，那我要超市干什么？这点到目前为止都没有人去质疑过。然后你更不要说目前来说，像我们今天才发生的，我们高雄高屏地区在这个所需要报废的蛋当中，高屏就占了85%，而且他们存放这个囤放的这个地方里面，它并没有过去，并没有冷链，并没有这个所谓蛋的储放的这样的一个仓储。那你为什么会给我们高屏地区是这样子的一个机构来囤放你这些？它中间有太多太多大家没有办法理解的，而且呢，你从过去到现在已经两个礼拜，很多事情没有办法去做一些的理清。那现在又更是牵扯到食安的问题，牵扯到这个液氮的问题，那更是让所有的家长。这个妇女朋友全部去炸过了，那我只能说，陈吉仲他这次在这边流眼泪，他绝对是流下非常他自己觉得很委屈的眼泪。只是他的眼泪的背后是代表他的一个信念，他的信念是觉得我帮农民，我帮这些猪农，我帮这些稻农，我用撒币的方法能够维持你基本的。可是你有没有发现，你的撒币当中，让我们整个农业的产销，让我们很多的一个政策当中里面是面临一个。可能从此之后就是另外一番的一个风潮，所以说呢，你陈吉仲的哭是代表你这个长官交代的事情你都有执行，然后呢，你对这些人的照顾你用撒币，但是你没想过，你信念背后是代表一个政策的一个错误，所以我知道你的哭是打从心里觉得委屈，但是对人民来说的话，你一个政策的错误，这一连串所执行过来的，甚至延伸到这个所谓的食安的问题，这是我们目前为止还没有办法理清的。最后我要提到，他离开了，林冲贤也离开了，我真的不知道到礼拜五的质询当中，我们的代理部长，我们的承建人有没有办法把这件事情。交代清楚，交代不清楚之后，就说已经是离开了，这些人应该来负责。那我们这些就完全像这无头公案一样，完全没有理清楚的一天了。看这个陈吉仲落泪哦，然后呢，到这个从蔡英文、苏贞昌，然后赖清德、郑文灿，还有这些民进党的这个委员，还有这些侧翼，荒腔走板的这个护航，这个政府真是令人太愤怒，而且觉得实在是。真的是要这个修心养性啊，才能够呢不拍桌去骂人啊。我今天要不要核电？这叫做公共政策的辩论。进口蛋是什么公共政策辩论啊？它不是公共政策辩论啊。从如果不是因为《民报》的廖圭如那个记者揭露了超思这个采购的这个大的这个疑团的话，有谁知道我们今天呢进口了8800万颗莫名其妙的臭鸡蛋和坏蛋呢？这怎么会是政策辩论的问题呢？民进党叫大家回到什么理性的政策的辩论？哎，谁不理性啊？陈吉仲呢？到他下台这天为止，他都没有说清楚、讲明白，谁发现了这个巴西有这么大的一批的蛋源？最早的时候，陈吉仲呢曾经有。因为模模糊糊的透露出的一个端倪，我不知道他是要去帮任何人来去遮掩还是怎么样。他说是巴西代表处。好，现在这问题来了，哎，如果说是我们的巴西代表处知道说，哦，巴西有这么多的蛋的话，那问题不就很简单了吗？你今天呢，如果是我们的巴西代表处知道说，哦，巴西在大家那个有蛋荒的这个时节上的时候，有这么好的一个来源，所以呢，我今天这个农委会到后来农业部嘛，哈，农委会找了这个中央畜产会要来去负责去进口这么多的分批的来进口这些蛋，那你总有接头的人吧？你会知道到底是。蛋农是谁？巴西的蛋农是谁？到底是哪一些的蛋商啊？然后这些呢？等到你要报关的之前的时候，你到底是常温蛋，还是有经过水洗上游，经过了冷链？你如果说这个前面的都是清清楚楚的话，你一个经过了冷链的蛋，你到了台湾之后，又再把它重新水洗上蜡，它就不是变成是坏蛋了吗？今天大家这边去查这个蛋的这个流向，最重要的是源头啊！你怎么没有说清楚、讲明白？你到目前为止还是没有说清楚、讲明白啊！今天牛顿被这个苹果呢砸到头，好，他发现了这个想悟出了这个地心引力。我们总是还找得到那棵树吧？就是那个苹果是从哪一棵树掉下来的？我们总得也要知道吧？总不会是外太空的什么外星人丢了一个苹果下来吧？请问？陈吉仲，请问接下来代理
这个农业部部长的，您在9月22号到立法院去备询的时候，请告诉大家说清楚、讲明白，这些的蛋你们最早是怎么发现的？你们是怎么交办给中央畜产会的？中央畜产会有什么样的理由去要去找一个只有50万资本额的超市来进口这么大批的蛋？哪一个蛋厂？过程是如何？你这东西讲不清楚就有问题嘛？你现在哈，陈吉仲觉得他很委屈的呢哈。他从现在看，我政策没错啊，进口蛋啊，对不对？那我因为进口这么多蛋，所以才平抑了市面上的蛋价，啊，才逼出那个盘商把蛋存起来。你从现在看，他讲的都没错。但是为什么会有这个现象？你要从这源头看嘛。蛋缺是今天才缺的吗？是2023才缺的吗？已经缺了3年了。就3年就高高低低嘛，所以监察院都对这个提出纠正嘛，说农委会你怎么对蛋的产量、蛋的需求搞不清楚数量？监察院提出来了，哦，监察院是民进党掌控的监察院呐，所以基本上，他主要的问题就是，台湾有多少蛋鸡你不知道吗？你农委会应该知道啊，你不知道你干什么？台湾有多少猪你不知道吗？有多少鸡你不知道吗？你就是做你做的事情就是这个事情，有多少蛋鸡？一个蛋鸡好吧，天气冷。禽流感威胁，一个蛋鸡可以生多少蛋，你也应该知道嘛。台湾市场一天需要多少蛋，你也应该知道嘛。你就是吃这个东西，你就靠这个东西，你就不会存在的价值在这个地方嘛，对不对？好，那在这个情况之下，这个去年那个时候，因为饲料涨了很多了，哦，前年就涨了30%了，去年还继续涨。那因为选举，我告诉你，就是因为去年11月26号的选举，民进党不准蛋农涨价，不准涨价，你可以涨价吗？好，那蛋农也很聪明嘛，我没有办法涨价，我不养可以吧？你可以控制我的蛋价，你不能控制我养不养鸡嘛，就不养了嘛。所以你那个时候就知道今年会缺多少蛋，一定会缺蛋嘛。那那个时候好，那你不养，那也有一种方法，第一种就是尊重市场嘛。你市场如果说它多少。将本求利，多少成本加上利润，如果提高一点的话，可能有些人不买，不买就不买，他就买鱼买肉嘛。其他的，我到大学的时候，我在台大附近的自助餐店，我预算有限，我那顿能够吃有蛋，我就没有鱼吃，有鱼就没有蛋吃，鱼肉蛋只能挑一个嘛。那本来就是这样子。那那个时候呢，那农民一看，哎，鸡蛋涨了，他一定会去养鸡嘛。那这时候供给就增加了，很快就回来了。你通通不做这些事情，抑制。哦，不准这个蛋农涨价，那是记得吗？蛋农还要上街头抗议，你还记得吗？那要不然就你把进口税降低也可以嘛，30%的鸡蛋进口税零了，那这时候厂商也可以进口一些，只要有一些能够平移就可以，你就一直累积，一直累积，累积到今年爆炸了，过年的时候爆炸了，3月爆炸了，啊，那时候你就讲说，你看我们蛋需要量这么大，所以我们就开放了，然后一开放就乱开放一通。刚刚一个资料来，他们开始还要求政府要求。进口商把进口蛋的产地写成台湾，就洗产地啊，对啊，写要求到了7月才改过来说，哎，什么哪一国进口你就写那国，5月叫人家写台湾呢，你政府指导人家，你行政指导人家作假，所以你现在怪这些厂商啊，这是一个。那另外呢，这个最重要的，另外就是说，好，假定有人去尝那个蛋，哎，他不是尝10颗20颗在冰箱，几千万颗，哎。那个蛋要很大的仓储，成几千万颗，你各地警察调查局，你不查这个事情啊，查不到这个事情啊，让他能够囤几千万颗在那边操控市场啊，这个就应该做啊。你调查局天天查什么东西啊，对不对？查一些什么谁是匪谍，谁不是匪谍，这个才严重。为什么不去查这个东西？真的吗？想想有气。